AG600和大型运输机运20和大型的客机 C919并称为我国大飞机重大专项里的3剑客。但是由于是一种具有水陆两栖能力的特种飞机，之前的 AG600露面比较少。而事实上，它不仅研制的难度大、技术复杂的程度高，而且对我国空中应急体系的建设也有着不可忽视的作用。我们的记者也是在这架大飞机下线之际，对 AG600的总设计师黄岭才进行了独家专访。AG600水陆两栖飞机2009年开始研制，总设计师黄岭才说，在研制之初，对 AG600的未来功能定位就已经非常明确。实际上，我们的这个全称是大型灭火水上救援水陆两栖飞机。那么从这个飞机的这个名字上来看，其实就已经把这个飞机的主要的特点就已经包含在其中了。虽然作为一款特种飞机 ，AG600的生产和装备不会像普通的大型飞机一样形成很大的规模，但由于具有了水上和陆地均能起降的特殊本领 ，AG600的作用是不可替代的。这一点。AG600大型水陆两栖飞机呢，马上就将揭开它神秘的面纱了。让我们再到现场去看看。激动人心的一场 ，AG600总装下线，有请前排就座的领导上台见证。好的，各位观众，我们现在是在广东珠海为大家现场直播中国大型水陆两栖飞机 AG600的总装下线仪式。那么我们现在看到现场聚集着来自中航工业通飞的工作人员，在他们旁边这个巨大的红幕背后，就是中国自主研制的大型水陆两栖飞机 AG600。请现场总指挥。应该说这是一个非常激动人心的时刻。我们从今天的上午开始就一直在通过新闻频道为大家一直保持着对现场的关注。应该说再过一会儿，马上我们就能看到这架飞机的真容了。现在领航员已经站到了红幕的前面。部长同志，大型灭火水上救援水陆两栖飞机已总装完毕，现在请求下线，请指示。下面我宣布，大型灭火水上救援水陆两栖飞机下线。请各位嘉宾转向幕布，见证 AG600总装下线。好的。随着灯光闪烁，现在大幕已经拉开。我们现在看到的这架飞机就是大型水陆两栖飞机 AG600。它背后的条幅也正宣告着它所具有的独特功能——拥抱海空。这是一架既可以在水面进行起降，也可以在陆地进行起降的水陆两栖飞机。这也是第一次直面这架目前世界上在研最大的两栖飞机了。从这个角度，我们可以特别清晰地看出它体型的巨大。那么，其实这架飞机呢，和我们平时所常见的这个波音737客机、空客320客机呢，体型基本相当，总长度为37米左右。那么这样一个体型，应该说这么大的水陆两栖飞机，应该是非常有特点的。其实我们平时，尤其在很多这个海岸线比较多或者海域比较多的国家，都能够看到。好，我们现在看到，这是从侧面。我们看到了 AG600的机翼部分，它的机翼非常的长，它的翼展也是非常的大。这个翼展应该是比正常的我们看到的平常的喷气式客机还要长，它将近39米，达到了38.8米。那么特别有特点的就是它左右两边各挂了一个这个浮筒，这也是水陆两栖飞机和水上飞机的独特的这样一个标志。因为这样一对浮筒呢，其实可以让它在水面降落、停靠的时候保持左右的平衡。现在看到它是在缓缓的拖出，在背后的行架上是站满了，在过去的7年中，因为AG600是2009年立项，那么在过去的7年当中，他们一直在为这架飞机付出的努力。这是
是在机尾的部位，我们从后面向前面看。那么这样一架大型的飞机，实际上上面具有着非常多的创新点。我们现在看到啊，从这个角度非常清晰的是它非常长的这个大起落架。这个大起落架要比一般的，不管是民航客机还是一般的军机来说，这都是非常长，也是非常独特的一款起落架。因为它要在水面降落，所以这款起落架是可以收起来，而且收拢到这个机体内部的。据说这个起落架也是经过了上万次的实验，体现着中国航空工业突破性的这样的进展。好，我们现在可以从这个角度看到 AJ600 飞机背后的这个 T 尾，它呈一个 T 字形，这也是运输类飞机特别多采用的这样一个设计。据说 AJ600 主要是为我国的这个消防和海上救援等等这样的需求而设计的。那么它实际上拥有着非常独特的功能性。它采用的是上单翼的结构，就是我们看到它的机翼是扛在飞机的背部。共同期待 AG600 飞机早日拥抱海空，翱翔蓝天。这架飞机其实不仅具有着在水面进行起降的能力，而且它还能在比较恶劣的海况下正常的起降。参观 AG600 飞机。根据设计呢，它的标准应该是可以达到2米左右的抗浪性。而且我们在之前进行这个采访的时候，其实了解到啊，AJ600它的性能实际上应该是超出了这个目标，可以达到大概2.3米左右的水平。从这个角度我们可以看到，这是水陆两栖飞机特别大的一个特点，就是它的机腹非常像这个船的结构，这能够使它在水面上进行快速的起降，减少阻力，同时呢也能非常平稳的降落。但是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机腹的弧度是非常复杂的，它既要保证在水中的流体力学需求，也要保证在空中的空气动力学。好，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画面是来自我们在下方的这个高速移动轨道摄像机给大家看到的这个拍到的画面。也就是说，在现场我们可以看到 AJ600 的外形也是非常的独特，从侧面看有点像一个香蕉，两端翘起，中间下沉。那么这也是从侧面看上去非常像船的这样一个结构。它采用了4台中国自主研制的涡桨发动机。那么像这样一款大型的飞机，实际上也是彰显着一个国家航空工业的水平，因为我们知道它所谓目前世界规模最大，是因为它的重量。它的最大起飞重量达到53.5吨，这比目前俄罗斯的别200、日本的 US-2同类飞机都要大。那么它的飞行最大航程可以达到4500公里，这就意味着它可以覆盖到整个中国南海到曾母暗沙这样的范围。那么今天稍后呢，我们也将获得独家的登机机会，我们稍后会为大家带来现场的直播，来探访这个 AJ600 这架大型水陆两栖飞机内部的结构。我们现在看到大家都在现场进行拍照，这架飞机的总装下线应该也是标志着中国航空工业有了一个新的进步。
刚才呢，我们看到的是我国自主研制的 AG600大型水陆两栖飞机总装下线的现场的情况。这是一个激动人心的时刻，令人非常振奋。接下来，我们继续关注我们的记者在这架大飞机下线之际，对 AG600的总设计师黄岭才进行的独家专访。AG600水陆两栖飞机2009年开始研制。总设计师黄岭才说，在研制之初，对 AG600的未来功能定位就已经非常明确。实际上，我们的这个全称是大型灭火水上救援水陆两栖飞机。那么，从这个飞机的这个名字上来看，其实就已经把这个飞机的主要的特点就已经包含在其中了。虽然作为一款特种飞机 ，AG600的生产和装备不会像普通的大型飞机一样形成很大的规模。但由于具有了水上和陆地均能起降的特殊本领 ，AG600的作用是不可替代的。这一点和只能在水上起降的水上飞机也有着明显的区别。但是单纯的水上起降，它的使用范围还是受到了很大的一个限制。那么水陆两栖的实现，实际上使得这个飞机的使用范围更加宽广。所以说呢，水陆两栖，世界上应该是大家共同认可的这样的一种能力。目前，在世界上研制和装备大型水陆两栖飞机的国家主要有俄罗斯、日本、加拿大等。而研制一款世界上最大的水陆两栖飞机，不仅是我国航空技术发展的必然，更是国家战略需求的体现。包括随着我们国家这个“一带一路”理念的提出，尤其未来海上丝绸之路整个航行安全的这个保护，以及提供一些应急的救援和支援保障。那么我们这个水陆两栖飞机都是一个非常有效的手段，无疑在我们未来实施海洋战略上来讲，这款飞机的意义就更加特别。